好，资深艺人刘家昌和真真的儿子刘子谦单曲 MV 在网络上播放，结果引来一阵恶评，连模仿节目都学起这种特殊的唱法了。有网友还大搞哭搜，把蓝色蜘蛛网主持人盛竹如的口白改配上念你 MV， 大搞哭搜，搞笑一番。杨秀心想，人说择日不如撞日，而且那个男的看起来也够呆。眼熟的 MV， 耳熟的声音，但怎么好像怪怪的？原来又是网友在搞哭搜，把主持人盛竹如的口白配上刘子谦的 MV。宴无好宴，会无好会，这一杯道歉咖啡喝出了杨秀想象不到的恩怨情仇。这大家一天得听好几遍的歌曲，连模仿节目也来上一段。我的字典没有放弃。我从不写空白的日记，日记里全是你。不止艺人爱模仿，网友的创意更令人喷饭。你的歌声一在亮国旗，网友都在酸你。这种 MV 看到没心情，想买你 CD， 只改编歌词不够看，还要换人唱唱看。刘子谦的歌声搭配卡通人物夸张的表情，买哈！刘子谦新曲强力放送，在网络世界也出现了各种恶搞版本。中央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